各位大家好哈，我是小蔡二手挖宝网哦。因为有客人在问说能不能拍个影片哈这个钟哈，我那时候有写说没发条，不是没发条，我说错了哈。我是说没有发条，就是没有那个转的那个发条，手上链的那个钥匙。它6点钟有一个那个钥匙孔，就是要让你上发条的那个钥匙啊，就是上发条的钥匙啊，我们这里没有附哈。那这个可以去外面买就有了哈，一般买就有了。那人家问说这只鸟是干嘛的？这只鸟是秒针，只要你动的话，它秒针就会一秒一秒动，有没有？秒针它的鸟就会动啊。这个弹簧就是它好像是在好像上链的意思。然后这后面我把它打开了哈，后面打开了，它大约的机芯是这样子，好，后面的机芯大概是这样子，好。你们看清楚哈，对，如果有喜欢的人呢，可以竞标哈，就只有一个而已哈，就是木头的哈，好，那小蔡先介绍到这里哈，谢谢大家，谢谢大家。